要什么味道？我想吃个最辣的。最辣的啊，最辣的，那你来个特辣的吧。特辣的，我想吃爆辣的，有没有啦？啊，爆辣是不是？可以可以。这么能吃辣吗？是的，要最辣的啊。可以可以啊。比最辣还要辣一点。比最辣还要辣。对。好的好的。你这个这么喜欢吃辣的呀？是的。嗯。这个是霉豆腐，叔叔。是啊，我就蛮喜欢吃这个东西，过年的时候吃了好多啊。啊，对，你看我们今年开工都这么早，因为好多老乡都很喜欢吃。给你0.9点啊。我知道。这个是酒，这个酒可以多放一点的啊，还能放一点啊。对，好，这酒放得蛮香。好，是的。嗯。这一步确实搞得好。嗯。我就不要翻倍哦。来，爆辣的是不是？爆辣。好，来，先盐放少点，盐放少点。对，这个爆辣的用这个辣椒哈。好，这个辣椒好，多来一点吧。那如果是爆辣，我给你多来1勺哈。还有这个辣椒，你看。哇，爆辣的，这么吃能吃辣？是的，要最辣。香辣还是麻辣？麻辣就不放花椒粉的。对，不要麻辣，就要香辣。不要麻辣，好。麻辣就是放花椒的，香辣不放花椒哈。小朋友。是。拍到不能给人送臭豆腐的，是不是那个3点6在湾牛位置啊？是不是那个在湾牛位置上？来，你看一下。哇塞，要均匀一点，要均匀一点。你看够不够辣？你先看够不够辣？可以。够了吧？是的，可以。好。好香啊！要均匀一点啊。掉了一个，你先拿一个。好的。拿个这个，拿个试试装送给你。好，谢谢。不客气。好，这个好几个起了。这个呀，这个放个15天左右就可以吃了。然后等到1个月之后，它全部软糯之后放冰箱就很好吃。对。它视频里面也这么说的。来装起来啊。对，因为霉豆腐它是越放越香的。我可不可以放坛子的啊？放坛子里好啊，放坛子里很好。好。来，哎，叔叔阿姨们刚刚下班还是怎么样？散步。来。这一罐好多钱？这一罐是25的。好。25个耶。对，好，美女，慢慢走啊，看这个够不够高了。好，来，好的。